媒体镜头闪光灯中，行政院长赖清德走进年终记者会会场，不止报告2017年政绩，更开出了2018年施政重点。我们会审慎的开始讨论行政区重划的问题，去解决直辖市跟非直辖市间同一个职务却不同等职等的问题了。希望借由县市升级，让年轻人能够留在故乡，缩短城乡差距。而少子化的国安危机，赖清德打算从托育政策来着手。家长把孩子带到这个私立的幼儿园，可是呢，他是比照公立幼儿园收费，出生率目标是定在1.4啊，2030年的时候能够达到1.4。预防人口数少于2000万人，赖清德想把台南市公立幼儿园免学费的经验放到全国，预计农历年后相关政策就会出炉。总统蔡英文说，每月最低工资30000元是他的梦想。不过，明年行政院调整后的基本工资还是只有22K，这8000元的差距何时可以达到？如果以去年经济成长率并不是很理想，我们的基本工资的提升都可以比经济成长率高，来到4.5的话，我可以告诉各位，你做个试算以后，你会发现它在不远的将来是有希望能够达成的。政策牛肉洋洋洒洒写在施政清单上，毕竟明年选举战火已经鸣枪，牵动的不只是赖清德的施政表现，更影响执政党选票多寡。华语新闻侯兴宇、黄运成台北报道。